分配的比例，要我认为这个应该是要做一些调整，好，不然呢对中部南部的人实在足不公平，足不公平，足不公平。台上连讲三次不公平，高雄市长陈其迈参加社宅动土典礼，忍不住向乡亲大吐苦水。下台后受访，继续再喊不公平，而没有考虑到说整个人口结构，或者是土地面积，还有区域均衡发展来看，这个其实对大家都不公平。根据财政部试算结果，中央统筹分配款将由4099亿元暴增到9876亿元，但新北市增加最多，有619亿，再来是彰化县增加443亿，但相对台南和高雄却只增加254亿和330亿，增幅6度垫底。台北市在统筹分配款比例比较少，但是我们希望增加台北市3%的首都保留款，娃娃直辖市的建设可以更到位。那国民党的版本着重于这个垂直分配，财阀法如果没有考虑到水平的话，那在区域的发展会越来越不公平。而专家也忧心，蓝版财阀法中央需释出1兆4000多亿，占总预算岁入一半，地方把饼画太大，形成支出浪费。我们在财政学上面有一种说法叫做道德危机，它指的是指说今天资源可能会有浪费，或是有可能会有出现配置不效率这样的一个情况。那我们担心说，如果地方政府真的就是拿到比较多的钱，那会不会呢会出现那种就是所谓的蚊子馆、蚊子中心或是蚊子园区等等类似像这样的一个情形。蓝版财划法18县市自有裁员超出岁出，不止中央财政严重落化，有没有读后蓝营执政县市，高雄市长陈其迈的反应似乎透露玄机。三立新闻江湖选区那名台报道。